哎，昨天机器有搞，他无听啊有放大。你早有祷告，昨天晚上有没有祷告？昨天晚上昨天有没有祷告？还没有，就是不够虔诚。我记得民国83年我那时候刚在左营军区那里受训，然后第一个月司令要来看我们，就为了他来看我们因为他可能会叫你名字，然后你听到他叫你名字，然后举手答用，你知道就这个举手答用练习我们真的练1个礼拜，每天中午吃过饭后没有休息，晚上也练，中午也练。有没有直啊？手有没有伸直啊？角度对不对？有没有贴着耳朵？练到要救筋啊！结果隔天这个我们叫军容教育，很慎重然后我们队长就跟我们讲一句话，他说：如果明天下雨，因为我们军容教育在露天那个大操场，他就说，如果明天下雨，应该就不会了吧，就取消了吧。就冲他这一句话，你知道吗？当天回去晚上睡觉，拜三太子的啦，拜济公的啦，那个圣母玛利亚的啦，什么所有你信过的神，通通求了一遍。结果有没有用呢？我告诉你，你去查资料，民国83年，左南冈山一带淹大水，就从我们隔天开始下，连续下1个多礼拜，下到什么样，你知道吗？下到那时候7月正好是考季有人准备了3年考试要出门，一看，爸爸，难道不准我们家有船吗？门一开看到是一片荒凉我们队长说你们太过分了，下一天就好了，你们连下成这样子，搞到后来我们下一个礼拜放假出去的时候，我们在左营嘛，我们遇到那个凤山部校的，凤山部校来跟我们说。你那不是饮水，你们为什么还可以出来放假？我们海流啊我们海军陆战队2栖登陆的下点一直 pass。我说我不知道有没有效很恐怖，那一次淹水。我昨天很怕那个，你们进度还好，10班因为碰到复习考，他们是早上第1节的课。之前完全5之1都没上过。我昨天赶快跟他们老师讲说，你赶快跟同学讲，如果今天放假，你要上线去看314的2节课，当做还好我有这个优点，我两天在外让播课。你小学的时候你有没有记得有一次那个应该是3年前，因为疫情不是下学期延后有没有？结果那一次是那一届的会考，那一届的会考是唯一1届没有全考也就是怎样？因为他下学期等于缩短了嘛，所以全部科目的最后一课做最后一章都没有考。从有会考以来，只有那一届没有全考。没有全考，问题是你要上你不可能在会考之前上因为不考但是会考完。结果会考完，所有人都回家了，因为疫情隔离1、2、3年级学校都没有人了1、2年级问题是你那个老师上课的时候会点名你全班要抽出来，你们小学也遇过这种各位老师还会叫人
还规定你开镜头嘞，他3年级的会考完的嘞。可是哦，我记得我最后一章节是怎样，你知道？我自己就这样架着哦，然后我自己来学校在空教室哦，我把最后一章录完哦，然后我一样传上去哦。但我不知道有多少人看。按告改公关，我从以前我就有一个原则，然后我现在先跟你们讲，你们千万不要再会考完。是说现在会考完剩2个礼拜了，还好。如果我们还有1个礼拜是什么？是校外教学，那又剩1个礼拜了。但是你不要。就算不管剩几次，你不要跑来跟我说，老师，我们这节课会打错什么？欠骂。以前会考完，还有1个月才毕业典礼哦，我照样上课哦，上到后来哦，因为我那时候当总务主任，我那个班哦，我只上1个班。和地科，就那一班老师拿联络簿来给我看，他在联络簿上写什么？现在所有的课只剩下地科老师还在上课，真是有够机车。我说老师，你帮我给他写4个字，请你认命。我不是他这样复习的，但是。我很讨厌说为了考试上课。我希望这个课程是能够对你一辈子有帮助的，但考试也很重要。它不是考完就没了。它如果是为了考试，那上这个课太狭隘了。咱来看第2，好，我们看。其实我昨天，课本放在辅导团忘了带了，不过有没有带没差。因为我有备课，我备课画那个心智图。我跟你们讲，你画过心智图之后，不是要叫你再回去看那个心智图，而且你在画完之后，你要把它记在头脑里面，你就不用再看。画那个的用意在这边，不然你哪有那么多画那么资料，那个到处丢都不见了。那是帮助你一方面记下来，画的时候理解，画完之后在脑海里留下印象。所以我备课为了，我镜上什么也没有啊，课本也没有，心智图也没有，但是我昨天画过。单来画。我们今天讲的东西52叫做外盈利，什么叫外盈利呢？有外盈利就一定有内盈利嘛。有外盈利就一定有内盈利。咱讲的上课的时阵，你若要做别项代志，我可以给你们申请。我这个人很民主啦。你若讲，老师你讲的我会听，我袂叫你来参考。不过你来搞科技，你来搞科技哦。老师我考试都没问题，你讲的我都会了。那我很民主的。你不用浪费时间，你要看别的做别的随便。但是你要先提出申请。再来互相尊重互相尊重。我尊重你，我尊重你。你如果我上的课都会了，你不用听，你做别的事没关系。但是你事先跟我申请。我给你立下军令状，我这个科技我绝对科好。安尼不要紧，你会当做好。你若无申请呢，你就卖做好。OK， 先
我们这样沟通合理吗？合理吗？我尊重你，你也尊重我。好，来，上面一个外因力，上面一个内因力。地球内部有热能嘛？但是在地球的核心是岩浆嘛，它会产生热对流，所以它会有火山爆发嘛，有什么断层，上面这是内部的作用力。所以这种内因力，它造成什么火山断层、褶皱，上面这种东西会使得地球表面变得更崎岖。可是我们这一节里面的外因力是什么？它的海啦、下的雨啦、流水啦、河流啦、风啦，这种外部的空气跟水的外因力，外因力是把它磨平的过程，所以我们今天讲是把它磨平的过程。可是如果只有外因力，地球经过这46亿年来，它应该早就平。可是因为还有内因力，所以这两种力量不断的交错，就雕琢出地球表面这么多复杂的地形。所以呢，今天要探讨的是外因力。这外因力我把伟杰还在我后面呢，叫太极图太极图怎样就这样想到要伟杰太极图。太极就是阴阳，阴阳就是一静一动，对不对？所以这边是静的部分，加起动的部分，真的，一边是叫做静的部分。什么叫静的部分？静的部分有什么呢？只有一个作用。风化，这是属于静的部分。为什么风化是静？因为它是石头原力崩解的过程，它没有移动它就在原地，从大石头裂开来变成中石头，中石头再破成小石头，小石头再破成细沙，破到后来变什么？风化作用的最终态是什么东西？土壤。土壤就是风化作用最终的产物。你喜欢买吗？你从一个光秃秃的石头，最后要变成土壤，你认为要多久？这不是几十年、几百年可以做到，至少是几千年、几万年才能做到，它才能化育出来的土壤。可是土壤要流掉要多久？一个晚上大雨就全部冲入海。所以我们为什么水土保持很重要？它一冲入海，尤其山上土壤一冲入海，你山上土壤一冲入海的话，又露出光秃秃的岩石，那我请问你，它是要从头再来一遍，又重新风化一遍，对不对？这就是水土保持很重要的原因。好，风化作用最终的产物就是这个土壤。大家动的部分动的部分有3个，所以我们切的不均匀。这里4种作用里面，风化是静的，另外3个动的是一个连续过程。你那一个输送带来上面侵蚀、搬运、沉积。侵蚀嘛，边把那个石头碎屑那敲落来，把它削下来，然后削下来是不是有碎碎的侵蚀的东西？你就把这东西这样搬走了，搬到什么时候？
不想搬了，其实就是搬不动了，丢下来，沉积。所以它是不是一系列的过程？侵蚀完，把这侵蚀下来的东西搬，然后搬下来，丢下来，沉积。所以它是一个动的过程哦，它因为跑哦，光是侵蚀一个作用，它就可以把石头从山上滚下来，这就是侵蚀。好，所以一定会动，啊，一定会动。来，咱先来讲这个方法，咱先来讲这个方法。方法咱讲分两种。一种叫物理风化，一种叫化学风化。这甲你学着物理变化、化学变化知道？来，咱特点，物理变化是什么？化学变化是什么？理化一开始的，什么叫物理变化？什么叫化学变化？我同学要回答很滑头啊。他说：“老师，我知道物理变化就不是化学变化，叫物理变化。所以化学变化叫什么？不是物理变化，叫化学变化。听起来很有道理，但是其实上我都没有讲到。你如果会做这样回答，我建议你以后去从政当政治人物，因为这是一种基本训练。讲的长篇大论，但是好像没讲到。来，你们理化、物理变化、化学变化怎么定义？改变，本质改变。好，本质改变是什么？化学变化，对不对？本质没有改变叫物理变化。你要知道一件事哦，你二上在讲物理变化、化学变化。你用这种说法没有错，可是你二下学完之后，你有一个更精确的说法，你应该要换一个更精确的说法。什么叫物理变化、化学变化？在你学过原子和分子之后，你的回答应该变成什么？分子是组成物质的基本粒子，所以化学变化就是什么？分子变化。分子变化，三态变化的水分子有没有变化？所以它是什么？物理变化，对不对？否则你怎么跟我讲说，水结冰是物理变化？那蛋白从液态变成固态是化学变化，一样都是从液态变固态。差别在哪里？因为蛋煮熟之后，它的分子改变。这买赶快得力啊！分子改变了，就是化学风化；分子没变，就是物理风化。物理风化哪些因子呢？哪要化哪一个因子？就是阳光。阳光照到空气照到石头上，石头会产生什么？热嘛，热会怎么样？热胀冷缩，对不？热胀冷缩，热胀冷缩原理很清楚嘛，对不对？就像暑假比较长，寒假比较短，是这样吗？所以热胀冷缩，所以暑假放比较长，寒假放比较短。我没讲，给了这样回答。那个，小朋友他比较回答多是，小朋友讲回多是，有一个小男生自细汉阿嬷甲伊传话，拢教伊阿嬷讲家己。
他跟阿妈说好了哦，小不点哦，他有一天跟他爸爸讲，我长大要跟阿妈结婚。他有爸讲，你怎么可以跟阿妈结婚？他很不服气啊，他就跟他爸说，你可以跟我妈结婚，我不能跟你妈结婚。他忽然间引导他来引两来哦，对哦，你可以跟我妈结婚，我为什么不能跟你妈结婚？我要跟阿妈结婚哦。大家快点，一篇小朋友的作文嘛，都是毕竟你刚好一部完美，一部完美哦，都生气的，一部完美讲啥？你这个臭小孩，你不是我们家里捡回来的。这小孩没有心理受伤哦，他回去哈，他隔天写作文哦，我的家人，然后他就写说，我妈妈昨天跟我讲说，我是捡回来的小孩，其实哈，你看看，我姓李，我姐姐也姓李，我爸爸也姓李，可是我妈妈却是姓周，到底是谁是捡回来的还不知道嘞哈。我都不好意思跟他讲哦，他才是捡回来的。哦，所以，这同言同语哦，假而胜。来，第二个，水，咱讲形容生物好了。生物课本举的例子是。植物的根，树根会钻进去哈，钻进岩石里面，后把岩石弄破。你看我们人行道嘛，像呢，你人行道，有人家骑车的时候，人行道有树啊吼，那个树根是不是把人行道弄得那个红砖铺起来？就你骑车吼，懂吗？挂的哦，我。依仗哈，我还记得我小学2年级的时候，我那时候刚学骑脚踏车，然后我的脚踏车哈，我就乱骑，到处骑，好像把它当越野车一样骑。终于有一天我摔倒了，那个车子一摔人一翻哦，我的鼻子先着地，就这样飞出去啊，砰！然后鼻子着地一定流鼻血的嘛，小的时候没事就流鼻血，而且流鼻血我就觉得我人中加挡哦，我就这样涂一涂，我还是湿湿的，然后我就往整个脸一抹，然后我又把车子骑起来，骑回家了。那时候一顿套就没到，正中午大家都在睡午觉，我只是在家附近。所以路上都没人，我就骑，快到我家的时候有一个小朋友，本来在那边玩球，玩得很高兴，然后我奇怪，他一看到我，那个嘴巴张着哦，眼睛，我想，你也看得贵你啊哈，我想说，你在这看我干什么？现在看，就。骑回去，我妈吓一跳，你怎么满脸是血回来啊？我那个有够恐怖的，我流鼻血，我刚开始把什么越来越湿然后我就往脸上涂一涂然后就骑回家。小朋友，不知道你受惊无？我真正惊到看着真好啦所以骑车的时候，那个很容易摔倒，红砖，所以。红砖最好不要骑车啊！红砖很多不平的地方，它的树根会造成红砖。不过我觉得最厉害的，会造成风化作用最厉害的生物，不是树，人。人怎么厉害？人在山里埋了炸药，一按，砰，这就。那个要炸隧道的时候，那个谁比得上啊？直接用炸药炸山呢，那算不算这种风化作用？对不对？算啊，有了。所以当时发明炸药的
诺贝尔赚大钱捐出来那个，其实我要澄清哈，炸药不是诺贝尔发明，诺贝尔是发明安全炸药。以前的炸药很不安全，他要炸山就把自己炸死了。诺贝尔他用那个雷管去引爆那个炸药，所以让炸药的使用很安全，他在那边发大财。但是他后来发现，炸药被用在杀人用，跟后来爱因斯坦发现，他相对论做出来的原子弹可以杀那么多的人，科学家都开始反思。所以诺贝尔才会成立，包括什么，尤其是和平奖，啊，诺贝尔和平奖，就是说我既然用这个来赚钱，那我希望，因为你已经收不回来。来，第三个，水，水怎么物理风化？也结冰，结冰，结冰什么？风化，你岩石是不是有汤有细缝？细缝会不会积水？然后我告诉你，有些地方晚上是0度以下，白天是0度以上，所以它到晚上的时候，它细缝的冰，水结成冰之后，体积会怎么样？水结冰体积怎么样？膨胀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自然界水结冰体积膨胀是一种跟人家不一样，大部分的物质从液态变成固态，体积都是收缩。为什么？那是体积会膨胀收缩，是因为它的分子或原子堆叠的密度，堆得越密，体积越小。那你想想看，液体比较密还是固体比较密？应该固体比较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是为什么大部分的东西从液体到固体的时候，因为堆得密了嘛，体积收缩。可是水是反常的水结冰之后，它的体积膨胀还很多嘞，膨胀1/10出去，冰的密度只有0.9。这样的原因，你们高中化学才会学到。水的里面有一种键结，它的氢原子造成的键结，使它结冰的时候整个架空起来。也因为这种性质，冰会浮在水上，冰的体积会膨胀。爱膨胀来就好，啪开，裂缝变大，白天融化又可以装更多的水，晚上再膨胀，白天又装更多的水，就这样日复一日，这个缝就越来越怎样？越来越大，最终就有一天，这大石头就裂开来了，就裂开来了，就是水结冰。来，给看这化学，某节水啦，唔好化学水是啥？酸性水，通常都是碳酸。雨水来对咱的雨水，咱听人讲酸雨他们那边恶鬼，雨水本来就是酸的，因为我们空气中有二氧化碳，二氧化碳溶于水就是碳酸，但是我们说的酸雨是小雨，因为它又加了硫酸，碳酸是弱酸，所以它又有硫酸进去。那自然界的水碳酸，它其实会把石头里面的矿物溶掉，然后跑到石灰岩层，它又因为洞穴里面有很多二氧化碳，因为逆反应，它又还原变成碳酸钙。这个咱讲的石灰岩洞，内底有啥物钟乳石啦、石柱啦、石笋这种物件，所以这种风化就是化学风化，分子改变，分子又改变。来，各有一种风化。空气造成，空气的什么？其实是空气里面的氧气。
氧气让石头怎么样？氧化。所以石头为什么会氧化？就头敢会生生？会啦，里面有铁就会啦。有些石头还有铁啊，它会氧化，氧化之后它就看起来是红色的，就是氧化铁嘛，铁锈。讲到这我想到一个实验吼，恁今仔未做过，水的电解。以前是国二一开始，旧教材里面国二一开始就是水的电解。不过你们现在变成国三电化学才做到，所以我刚开始来国昌是第2年来的，国昌1年只有国一，第2年到国二，所以我第2年来的时候，我带国2的实验室是全新的，里面的器材是全新的。哦，我做完之后啊，我跟你们，我就跟你们老师来讲，我说国昌的实验器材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太好了。你说你公站你在反讽嘛？不是哦，我为什么这样感慨？因为我来国昌之前，我在立德是间老学校，所以我们实验器材都旧，而且都旧就算了，你翻箱倒柜你还找不起哦。然后改工电水电解实验这应该3下一共2根试管，里面碳棒装满水。倒插进水槽，然后从碳棒夹线出来，接电池、蒸馥器，水里面加一些氢氧化钠或硫酸，帮助导电。通电之后，两边会冒气泡，这一体产生什么？来，你那边加电，我今仔讲煞。你都背起来，一辈子不会忘记，要那样子。正极产生氧，负极产生氢，所以这叫啥？负氢正氧，负氢正氧。你回去听到，你爸听到心里懂，我这儿子了解我。负氢正氧，负氢正氧，他怎么知道我在养？是香港脚在养，还是在切面之养？也不知道。好，安尼记起来啊！记物件安尼啦，你有负氢正氧、负氢正氧，你个然后负极产生氢，正极产生氧啊。结果我那一年要在立德做这个实验哦，翻箱倒柜了整整2节课，找不到碳棒，学生要来了哦，同学要来了，我能跟同学讲说。老师找有的物件啦，大家等去，咱等来上课。碳棒要做什么用？石墨是唯一会导电的非金属，对不对？这句话背后代表的意思是不是所有的金属都会导电？对。你的目的是不是为了导电？你没有石墨。可不可以找代替品？所有的金属都是你的代替品啊。好，问你要找什么金属？我一看桌上，你要找金属，一时间也不是那么简单哦。我就直接看到桌上看到回纹针，金属嘛，大支的那种哦，我还把它拉直哦，一组2根。同学来了，来，各位同学，照课本的实验器材装起来，但是 bug 课本的碳棒，我们今天把它升级，变成亮晶晶的回纹针，因为碳棒不好，弄脏手。我们今天不惜成本重金来把你们换成回纹针。哦，好高兴哦！我们好受重视哦。怎么啦？
有啊，当然会导电啊。问题来了哦，你知道发生什么事？过了3分钟，动作最快那一组开始鬼叫。快点跪你啊！老师，我们的试管长海藻出来了。不是他们哦，接下来每一组都鬼叫哦。这一根是里面充满海藻。照道来说，在实验之前，我应该要先做一次啊。问题是我哪有时间啊？他们要来了，我才弄好回纹针，我哪有时间做一次啊？所以他这种状况，我没有预期到。问题是你是老师哎，当同学在你前面说，老师为什么会有海藻？你不能说为什么会有海藻？那你连老师都在为什么会有海藻？同学不就不在乎他了嘛，冲出去了啊！他会更惊慌失措嘛？这老师得让他呢？这老师应该安怎？为什么会有海藻呢？来，同学想看看。例子他说我正好自己在想，我自己开始在想，为什么会有海藻？可是我是好像我事先知道这种状况。来，我考你们看看，你们想一想，思考一下哦。不要在上面一面讲一边自己想啊。为什么会有海藻？哎呀，这老师都没爱想起来啊。其实你应该不能。为什么是有这一根会有海藻？这一根是产生什么？氧气。回纹针是什么做的？铁做的，铁跟氧会组合出什么？多少公这氧化铁啊？氧化铁的铁锈啊。可是你从来没有看到，本来一根亮晶晶的回纹针会在2-3分钟时间迅速生锈，然后那个铁锈被水一冲进水里，充满整根试管，变成海藻。你如果用碳棒，碳不会跟氧起化学反应，所以2个氧就乖乖的变成氧分子气泡出来。可是这是氧化还原电位的问题，还是有气泡，可是会有部分的氧跟铁结合之后变成氧化铁，产生铁锈。问题是我来到国昌的规个器材，你唔免伫遮找物件嘛，免伫遐倒一规组钉好伫遐，钉在整个板子上哦，连你怎么倒过来都不用，这个倒过来是一个技术性问题哦，一倒气泡跑进去很难封住哦。被国昌的规个板啊，你水倒落，电离范围电源一开，气泡冒出来，得出来实验结果跟课本写的一模一样，你没有机会看到海藻。这样你明白？我跟你讲说，国昌实验器材的缺点就是器材看好。所以你不会有看到海藻的意外情形。按摩外今麦来讲，我过10几年后，我再重复做这个实验，我再拿回纹针去，没有海藻。为什么你知道？回纹针表面处理技术进美生啊。可以表面这电路上面处理，让回纹针不会生锈。结果什么会生锈？你夹它的鳄鱼夹，你有发现实验室鳄鱼夹规底堆头拢生了，因为鳄鱼夹的头没有像回纹针那样做表面的处理，所以它会生锈。所以这个实验是蛮有意思的啦，蛮有意思的。那你这样讲呢？实验结果5分钟就背起来，你为什么要花2个小时去做实验？得到一个一模一样的结果。科学是一种训练，
你没有亲自证明它之前，你永远要怀疑书讲的、老师讲的，你都要怀疑。这你就科学态度。二来，这部分是迄个风化，来咱来看这边，咱存几分钟，还没读啊，讲下4大影响外因力者。好，来一张讲义，来对四个流水。第二个，反正无顺序啦，吼，无顺序。风、冰川、海浪。你看这三个拢是水吼，那这是空气流动造成。我们这边讲风，那边讲空气，所以有是我讲的。这是不会动的，这是会动，所以这边河流或流水、风、冰川也会动，海浪也会动，那边都是不会动的不会动的因子，所以这是离静离动好，咱把这个抓来讲一下。